那日漫天华彩四溢的灯火，你驻足街中，人潮如织，可我只看得见你，所谓一眼万年也不过如此了。我倒有个问题想要问林将军，我陈少商从来都不是逆来顺受的性子，我性情固执顽劣，不服从管教，更不会听你的话，这样的我你还想娶吗？在我眼里，他天真果敢，是最能与我并肩同行之人，此生此生非他不娶。我从小不被人疼爱，我也不知如何爱人，难免只有你的用心。这么些年来，我从未真正有过家人。小时候我经常驻足在此，来看这万家灯火，星光灿烂。若是能有一盏盈盈之光，是真正属于我的，那便好了。 View